12日下午，贵阳奥体中心体育场外人头攒动，是不是欢呼雀跃？原来是周深在为明天的演唱会彩排，吸引了无数歌迷在场外聆听。对于周深歌迷来说，即使已经买到明日演唱会门票，也依然会无比珍惜每一次听周深现场彩排的机会。他们在体育场外守候着，是不是跟场内的周深互动，跟他反馈周深好听。随着音乐节奏一起蹦苗低，形成了一道美丽的风景线。3日周六，周深9.29赫兹全国巡回演唱会即将来到家乡贵阳开唱。今日贵阳官方数据显示，此次演唱会吸引到4.4万歌迷前往。今年周深出道10周年全国巡回演唱会已经结束上海、深圳、成都3站，每一站官方都大方公布真实的演唱会人数。尤其今年演唱会热度下降，很多歌手演唱会坐不满，临开场前还会门票打折吸引观众入场。而周深演唱会今年巡演都是大型体育场，但每一次售票都是秒售罄，不论狂风大雨，场场座无虚席。好多抢不到票的歌迷强烈呼吁周深加场，周深人气之火的确名不虚传。而本周六贵阳站演唱会，因为来到了周深的家乡，对于周深本人更是有特殊的情节。为了庆祝周深出道10周年回家乡开唱，歌迷们把整个贵阳变成了一个巨大的周深主题乐园。整个贵阳抬头处处见周深，处处充满了周深元素，整个城市为他而沸腾。这个从贵阳出去的男孩如今星光熠熠地回家了。周深昨天提醒大家早点休息后，就跟着团队的一群人浩浩荡荡去贵阳粉丝应援的地铁打卡去了。粉丝们也很自觉，那个时候街上的人挺多的，现场还有很多粉丝，粉丝并不会说一拥而上，都是在远远的看着和周深打招呼，周深也会一一回应。这次演唱会不仅是周深的一场表演，更是他与家乡的一次深情对话。这周开始，整个贵阳摇身一变成了周深主题城市。这一刻，周深和歌迷双向奔赴的样子具象化了。周深10周年巡回演唱会贵阳场将于今晚19:30举行，4.4万人从全国各地陆续赶赴贵阳，全程掀起周深风。期待今晚演唱会举行，期待歌单，期待周深与所有到场的歌迷心灵共振，创造出属于他们的珍贵回忆。另外，周深2024全新专辑《反身代词》下篇第二首新歌《缝合》将于7月14日0点全网上线。下篇第一首新歌《嗨》非常好听，第二首又即将到来，超期待，又将是怎样的风格呢？